最近北美馆还成立了儿艺中心，展出给小朋友看的作品。首档展览叫做《礼物》，展场里面有一个超大的皮箱，让小朋友可以躺在里面看人生旅途。还有艺术家超有创意，他让小朋友把自己最珍贵的礼物，也就是时间送给其他人。例如，你可以把2个小时的时间拿来送给阿公阿嬷，专心陪伴他们。小朋友躺在一个大皮箱里，戴着耳机看皮箱上的影片，有时候出现药袋，有时候则是出生证明，甚至一朵玫瑰花或是一个玩具，代表每个人的生老病死以及成长经历。这是非人即设的作品，这次在台北美术馆的儿艺中心展出，希望带给小朋友一个简单轻松的人生经验。用行李箱的象征的意义，其实就是认为啊，每一个人在成长的过程当中，生老病死的过程当中，我们会有各式各样的回忆，那各式各样的人生阶段跟不同的经历，那这些东西都好像是一件一件的衣服，那我们穿脱脱下来之后，我们就会把它好好的整理放在行李箱里。北美馆今年首度规划儿艺中心，以儿童为主要对象，定期举办展览。首档展览以礼物为主题，除了非人即设的大皮箱，艺术家王爱丽也做了一个互动装置。他认为时间是最宝贵的礼物，只要在荧幕上画出时间的范围，按下列印后，就会印出一张精美的时间赠送券，可以送给朋友、家人你的时间。艺术家邹俊生则是放置了各种不同的职业道具，像是牙医常用的假牙、复古的摄影机以及音乐家的节拍器。他说每一个职业虽然可能事与愿违，但都是上天给的礼物。我们从礼物的另外一个含义，就是所谓的天赋，就是 gift 的这个概念，去探讨说其实小朋友来到这个空间，来到这个儿艺中心，他可以欣赏艺术，他可以做艺术创作，那这样的话，除了就是说他可以去发展他所谓的艺术天赋的这个事情。除了艺术家的创作，北美馆还搜集了81位民众的珍贵礼物，小孙女的成长日记，跟3岁儿子一起设计的创作书，或是老阿嬷最心爱的水彩，都被收藏在一格一格的柜子里面，告诉小朋友很多平凡的东西在其他人眼中是如此的珍贵。